大家好，我是小范。哎呀，西西咳嗽了20多天，然后呢，一直都不好。去诊所那里吃了10几天药了，反反复复去了差不多1000块钱都没好。然后在家的时候有连续2个晚上他咳嗽，咳到吐啊，半夜2个晚上半夜咳到吐，然后实在不放心了，就带他来，回老家这里来，然后呢去县医院这里来检查。然后刚开始是在门诊那里打吊针，然后就感觉还是不好啊，回去一直发高烧，半夜反反复复都是39度1、39度2这样，降了又烧高烧，降了又烧高烧，然后没办法还是来住院吧。然后我现在带着他一个人住院，什么东西都没拿来，因为那天我本来是不打算住院的，然后医生说那么严重还是住好一点，然后呢什么东西也没有拿来。难搞啊，带着小孩一个人住院。老是咳啊，好难受是吗？好了。他老是乱动，把那个针呢，全部都搞得移位了，搞出血了，然后天天都要扎回针，本来扎一次可以管用3天的，吊针的时候就不用天天插了，他老是动来动去，把那个针都弄歪了，又得扎，然后刚才哭得太久了，又咳啊，可怜啊。带西西出来吃早餐，他现在不发烧了，但是还是很咳啊。有痰又不懂咳出来，哎，吸，有车，点了一个肠粉和一个云吞，西西就吃了2口都不吃，一吃就咳得很，吃不了。今天吊了第3天针了，在门诊吊了2天。好吃吗，果果啊？现在西西不发烧了，就是咳嗽，咳得很，然后有痰又不知道吐。吃啊，好好吃，不能拿来插头，快点吃。